猫房子今天来了一位新朋友，本以为不错会很欢迎，没想到刚到房间就把人家给轰走了，也不知道这个臭猫说了句啥。不错，现在已经完全把猫房子当成他自己的领地了，谁来这里都得经过他的同意才行。不过有一个人例外，那就是我儿子。他们两个从小玩到大，一起在猫房子里边读书学习。不错，第一次做爸爸时，儿子还一直陪着他，还一起吃饭，在一起待的时间长了，就连眼神有时候都有点像了。不错，人家是客人来咱家，你怎么把人家给轰走了？哎，还不让说了。不错，现在又当爸爸了，也有可能就是刚才害怕小狗伤害自己的孩子，才会那么有敌意。这条狗是我朋友送我的，性格特别的好，还有2个大耳朵。有没有懂这是什么品种的朋友，可以评论区讨论一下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